这是传说中亿万鸟的蛋。这种鸟无论在何种环境下都能无性生殖，无限产出鸟蛋，而它的寿命甚至长达1年，可谓是取之不尽用之不竭的梦幻食材。运筹帷幄的翼龙早就计划好了一切，孵化亿万鸟的条件正是他人生菜单中的食材。首先是前菜百万树的种子，浇灌上汤料、水母之类，百万树就会一口气成长。接下来需要筑起亿万鸟的巢穴，种上沙拉鸡稻之种，浇上饮品店米果，鸡稻就会瞬间成长。紧接着放在百万树上，亿万鸟的鸟巢就构建好了。而将鸟蛋放在鸟巢之上，等上这么几天的功夫，呆萌的亿万鸟就孵化出来了。不过这种梦幻的鸟类还需要投喂给它特殊的食材。阿鲁给它喂下鱼料理玉手海带，仅只是眨眼的功夫，亿万鸟就已经算是成年状态了。但让它生蛋还需要特殊的步骤，让肉料理无氏虫，吃下甜点哈密瓜蜜瓜，这样一来无氏虫就会变成无氏蝇，最后再将无氏蝇喂给亿万鸟。只见亿万鸟的呆毛飞速成长，这样它就做好了无限生蛋的准备。随后阿鲁露出他和善的微笑，受到刺激的亿万鸟仿佛是个无情的生蛋机器，片刻功夫数以千万的鸟蛋就被生了出来。更加恐怖的是，原种生下的鸟蛋会立刻孵化成长，这舍己为人的无限食材亿万鸟便是翼龙的人生菜单。亿万鸟唯一的缺点是不好吃，但是这又怎么会难倒小松和杰乃婆婆这些顶级厨师？在他们18般武艺下，喷香四溢的亿万鸟全家桶被运往各地，新鲜的食材让人们脸上重新焕出笑容。吃了接近2年的药片胶囊，大家终于是品尝到了真正的食材。小松由衷的感激亿万鸟，是你让大家重新感觉到品尝食物的喜悦。而亿万鸟也是眼角泛泪，似乎是全世界人对食材的感激之情的浇灌下，下一秒在小松的面前，绚丽无比的翅膀就这样长了出来，随后腾空而起。阿鲁也不禁喜从心来，翼龙会长，你的全套菜单飞起来了。这还没完，亿万鸟竟在空中生下来一堆的蛋。时运无敌的小松瞬间明白，这是特殊料理食材。随后4大天王齐聚一堂，共同品尝这亿万鸟的特殊鸟蛋。宛如布丁一般的质感下，阿鲁轻轻吸入，一瞬间瞳孔放大，随后指甲和头发开始疯长。而这变故竟是因为这实在是太好吃了，不仅是阿鲁、萨尼、可可、泽布拉全部身体都有了反应。阿鲁当即决定将亿万鸟的鸟蛋作为自己人生菜单的饮品，